概在2014年12月份左右发现了胸部长了一个硬块，当时还不知道是肿瘤，也没有什么不舒服，但它长得很快，短短一两个月，硬块就长得有鸡蛋那么大了。当时没有发病的症状，只是月经前半个月胸部就开始胀痛，硬块也没有冬痛的感觉。直到2015年的5月份初，胸部的硬块越长越大，肚子也疼起来。在那个时候我才开始害怕，我就马上去医院检查，检查的项目是照彩超，结果出来后医生高度怀疑是恶性肿瘤，叫我马上就要动手术，不然癌细胞很快就会抗生到全身，耽误时间就会没命了。得知自己得了乳癌后呢，夜夜都是失眠的，也没有胃口，整个人都快要崩溃了，也许是心情压抑的影响，肿瘤就越长越大，大得像一个拳头那么大，家人非常的担心，叫我尽快要去治疗。就在我最绝望的时候，朋友介绍我去广州按延迟点，我就一口答应了。当时是2015年的5月，当天李老师就帮我按推了延迟点，晚上回来比较容易入睡了，心情也安定多了。接下来呢，就每周按推延迟点3次，每天配合项目就是温敷、食疗、运动。运动包括慢跑1小时、扩胸运动、仰卧起坐。起初按推延迟点4至5次之后，硬块就开始缩小了，比较松软了。在第一个月按推延迟点了，全身都是很痛的。就坚持了一个月之后呢，很多部位也得到改善了，胸部周边那些经络也松起来，肚子也不疼了，硬块就一天天的缩小些。坚持着使用延迟点调理大概有10个多月，身体一直都没有出现新的症状和不舒服，硬块由一个拳头大缩小到现在2个拇指大，应该很快就完全康复了。在使用延迟点的期间呢，我是没有喝过姜汤，但呢就一直坚持运动，还有温敷，每天温敷呢4小时左右。在这里我就衷心的感谢张医师和李老师，感恩。